嗯。不是还能用。滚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想着我现在吃什么？哎呦我的妈！不用看你们吗？走，以后都别来了，看到你们都怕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什么玩意儿？搞定。王哥呢？王哥，王哥，你怎么钻到里面去了？我怎么这么大的人你看不见吗？